这些我们国内的诊断标准呢，哮喘呢，所谓慢性咳嗽，它就只是它的容易跟一些疾病，好像呼吸道感染的疾病相混淆。因为呼吸道感染的疾病呢，有10%它的咳嗽时间超过4周，也可以有气道的过反应性，所以容易存在一个误诊率，这个第一个。第二个呢，这个你排除性诊断不容易，因为很多有些不容易排除掉的一些，第三个有误诊率，有些误诊率还比较高，所以我们也有统计过，一个误诊率还比较高，所以说明呢，它就不是完全可靠，还是需要强调一个呢，就是排除其他的疾患，跟用抗哮喘的药物治疗有效才能诊断，不管的是复杂的也好，简易的也好，都是这种情况。